好开心啊！是吗？这是我们钓第4条鱼，好开心哦！今天要开始 set up 啊，我们要打洞，等一下。看湖上还是很多人的，你看一下，很多人在这里冰钓。现在我们要开始 set up 一个 tent， 可以在里面帐篷里面比较温暖一点。哇，一下就起来了，太棒了！今天天气非常好，虽然温度还是有点低，大概是零下17度，不过阳光明媚，天是非常非常的蓝。好深 ！My God！ 怎么办？好，我看到。OK， 我们现在在这个帐篷里面啊，我们有这个装置，这个就是一个暖炉，很暖和的。晶晶同学很享受，因为很暖和。然后我们家儿子 Lucas 正在钓鱼。这个洞呢，其实呢是很清楚的，要仔细看，有时候能看到鱼在下面游泳。目前是看不到的。船长，鱼钓上来了吗？你好厉害呀！哦，有没有鱼呀？没有 Nothing。我们再试一试吧。它是 button， 我们再试一试吧。它是 button 呀。这个是冰钓大咖在这里钓鱼。OK， 还有一个装置，这个叫探鱼器，大概知道鱼在什么位置。Casaubon Lake， 很多人在这里钓白鱼，叫 whitefish。那么冰钓呢，就是我们家有很多的装置啊。刚才你们看到了，我们用那个一个机器要打洞啊，因为以我的水平呢，钓到鱼基本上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呢，我就准备要铲出一块平地来，我们做一个 hot chocolate， 然后做饭吃，吃喝喝比较重要，这是我此行的目的。这个平地呢，我们需要稍微大一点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要 set up 一个炉子，然后旁边呢还要有一些椅子可以坐下来。我觉得这个空间应该可以了，这个位置。这里我们的 truck 上面，看这里，这里。牛奶现在来了。我们加上牛奶。我们来走近看一下，这是今天早上新买的新鲜的牛奶哦。新鲜的牛奶还没有打开呢。新鲜的牛奶要倒在这个锅里煮一下。煮开了以后，我们加上那个 hot chocolate 的粉。加拿大牛奶很纯哦，白净，很好的 organic。对，那一桶大概是8块多钱。国内的朋友来多喝一点。很补钙，补钙，很好的。现在我们就等它煮开喽。什么等它？还没打开火呢。哦，这样子呀。OK， 我要怎么打开呢？Oopsie。Oh shit！ I think we need 点火器之类的东西吧。好，稍等一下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么有经验。去找一下点火器。好了。好，哇，太棒了！这个火点着了。好，这个可以，怎么样把它给气弄？好，I see， got it。哇，这个火太大了吧？好，我们现在开始 make hot chocolate， 耶！我们把这个粉放进去吧。然后我们就要不停的一边搅，否则它就会成块。OK， 这是今年的 Starbucks 的新品哦，我要试一试哦。
Starbucks 有没有给我们广告费？我觉得应该给我们一点。OK， 现在呢 ，we're going to make this. Be careful, Lucas. 来。Mom, no, not a circle. Oh. Yeah. Okay, you're gonna watch some magic happening. Okay. 呀，我们现在要把它给倒到这个漂亮的杯子里面。You're gonna watch something really cool happening. I think it's good. Okay. 我现在呢放一个 Coco Bomb 的球，我们要看它是不是会 explode. Okay. Ready, set, go. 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哎 ？What's going on？ 怎么没有 explode？ 在专业术语里，这就叫翻车。我们翻车啦！哇，在寒冷的加拿大冬季，有一杯热巧克力，简直是太美妙了！这个生活。小朋友也喝得很开心哦。热巧克力是加拿大冬天的传统饮料。Yummy Yummy。好喝吧？壮壮，要不要给大家看看巧克力里面是什么颜色呀？小朋友不配合我们，但是看妈妈喝得很香。太好喝了。好，我来采访一下，请问自己做的热可可和外面卖的有什么不同呢？当然更好喝了，更美味了，更香了。 Marshmallow 主要是太冷了，好吗？零下17度的冬天。但是其实太阳是很大的，所以这也是加拿大的一个特色，大太阳。主要是卡尔加里，卡尔加里这边呢，Alberta 还是阳光之城啊，这边还是很温暖的。主要是我们一年大概365天，大概有200多天都是大晴天，有太阳的地方，所以还是非常适合人类居住的地方。因为我们有落基山，有经常爬山，还可以冰钓，可以滑雪。sledding 小朋友可以去滑雪板，哇，这个其实冬天看上去有6个月那么长，其实感受上来讲呢，其实不会觉得那么长。当然了，你要非常要促使自己去适应这种冬天的这些 sports 啊，滑冰啊、滑雪啊，这些你不会觉得那么漫长了。所以我们总结出来一个道理，还是博主会玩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要在这个地方，哇，我们的宝宝说要喝更多哎。妈妈来几个。所以你要在这个地方呢，你要会 enjoy 生活。One。如果你想要多多的知道怎么样的方式去 enjoy 生活，请点击关注我们的博主，博主带你玩遍冬日卡尔加里，还要多点赞哦，谢谢啊。打开小铃铛 ，subscribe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还没有完成今天的啊，继续我们下来的旅程。钓到鱼，现在钓到鱼，我们现在马上去往现场。另外一边还煮着热可可，所以我们先来这边看鱼，这是从冰洞里打出来的鱼。壮，你把它给抱起来，壮，抱起来，拿到那边，把它抱好。它会掉的，它会掉的，壮，你把它抱到怀里，抱在怀里。你有手套，不害怕，不害怕，加油！哎，真棒，抱紧。你可以放在水里面吗？它是在水里面。现在我们把它钓上来了，它不在水里。我们现在要再重新做一下 Coco Bomb， 因为不信它不成功。因为刚才我们翻车了，所以我们再来一次。好的。然后呢 Coco Bomb 这次要赶快放进去试一下。好，哇塞，刚掉下去那一瞬间有没有看到？那就叫美味。哎呀，我们这次要 patient 一点啊。我们是不是应该这样？在上面再浇。对，我们浇上它。特别的赞。快起，快起！再来，再来。快起，快起！快起，快起！你太可爱了吧！哈哈，翻车啦！看一下这个钓鱼大神在钓鱼，在抖动这个鱼竿，然后旁边呢，这个是很专业的一个钓鱼，这个叫探鱼器，对，探鱼器。好，这个东西在一闪一闪。OK， 大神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
探鱼器到底是怎么样运作的？这个一个是坠子，一个是钩，然后就是在走动过程中把鱼吸引过来。OK。如果有鱼过来，就会看见一个信号。现在有鱼吗？没有。哦，那我们要等一下。现在的鱼咬钩了。哇，这个鱼很厉害呀，咬的。哇，拿这个铲子漏勺给它捞出来。哇塞，好棒！哇，好开心啊！哈哈，好高兴的Lucas，对吗？好，给大家看一下呢，我们目前钓了3条鱼，耶，上了3条鱼，很开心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在加拿大 Alberta 阿尔伯塔省这边的钓鱼鱼牌的事情啊。你要想来合法钓鱼，就必须要买一个鱼牌，一年大概是30多块钱，可以无限次使用，你每天都可以来钓鱼，都可以的。那不同的湖呢，对不同的鱼都有不同的要求。比如说有些什么鱼可以拿，什么鱼不可以拿，什么样的尺寸可以拿，什么样的尺寸就不可以拿。在 Southern Lake 这边呢，钓这个白鱼 ，Oh my goodness， 那个第3条鱼还在进行垂死挣扎。在 Southern Lake 这边呢，可以拿这个白鱼呢，是可以拿5条每天。我们现在钓了3条鱼，还可以再拿2条回家。给大家看一下那边钓鱼大神在那边还在聚精会神的钓鱼。可以真的是非常的痴迷啊，可以说基本上每天可以不吃不喝的在这儿钓鱼。哇，又上鱼了！哇，鱼上来了，好棒啊 ！Oh my god， 第4条鱼了！哇，鱼在水里游泳，坚强顽强生命力的鱼。活蹦乱跳，活蹦乱跳，很新鲜的。我们等一下，晚上就把它吃掉。嗨，快看，我今天钓满了，钓了5条鱼。你可以看出来，这一条是最好刚刚钓的新鱼，它还在不停的摆动，垂死挣扎当中。今天我们太开心了，我们钓了5条鱼，钓满了。等一下我们要吃个午餐，然后享受一下加拿大美好的阳光。等一会儿就要回家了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 谢谢大家观看，欢迎大家关注我的频道，给我关注，给我点赞。Thank you，see you next time。